中走了出来，更何况他还救了我一命，现在他走丢了，我怎么能不管呢？阿姨，您是把这只狗当做您的家人了呀？不是当做家人，而是它本来就是我的家人，所以无论如何我一定要找到它。阿姨，我会帮您留意的，我相信您也一定能找到它的。贝拉陪伴刘大姐走出人生谷底的故事在网络上传了开来，媒体也报道了这条感人的新闻。在大家的合力帮忙下，贝拉终于重新回到了刘大姐的怀抱了。生命电视邀您一起传播佛法，慈悲愿行，让佛陀教法远播全球。护持话拨账号：1996-5232，1996-5232，户名：生命文化基金会。重视人生，成就生命。生命电视与您一同拥抱生命，迎向未来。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心灵讲座。各位心中有没有佛性，那才是真正的功德啊！敢若老母疼囝，主人呢，老母就要去疼囝啊，要去抱囝，要让伊快乐，不爱让伊艰苦，迄就是咱本来的面目。不过，只是因为面对到你所亲爱的人，你才表现出来。那什么叫做修行呢？修行是希望咱对每一个生命，拢甲咱老母去看到囝，乃至去看到咱对咱阮的爸母共款，希望伊离苦得乐，也希望伊离苦得乐。所以你要甲伊讲，什么是快乐，什么是痛苦，免了得到快乐，免了离开痛苦。所以为着要帮助老母或者是亲生囝离苦得乐，各位一定要去听闻佛法。因为咱阿无听闻佛法，你虽然要互伊快乐，你嘛无法度互伊快乐，因为咱家己着咧艰苦啊，免互伊快乐。所以有当时咱着感情，咱咪万分艰苦啊，抱怨啊，原来着感情。甚至有人甲问讲，师父，我即摆才40几岁，医生讲我可能剩几个月就要死啊。哦，我唔甘愿。但是我讲，你即个唔甘愿，就是足艰苦的代志，因为呢。每一个人都是自己生命的主宰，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。每一个人的心态所起心 的念头，叫做种种的烦恼贪嗔痴作为业。什么叫做业？来，身口意业。啊，咱的身躯，咱的嘴，
咱的心态、的念头，那么行为就造成咱的命运。啊，所以爱骂人、口业重的人，那么丢感情啊。所以，什么叫做智慧？智慧是一种丢跟唔丢啊，正确跟无正确啊。所以这点啊，爱去分辨。一般人讲，我高一点来讲诶，请问生日快不快乐？啊，安尼讲唔对，快乐也错，不快乐也错。释迦牟尼佛生来是快乐，因为要来离众生诶。啊，凡夫的快乐是愚痴的，生命哪有快乐？啊，生来痛到要死，害老母痛到要死。啊，所以重点在什么？你若无智慧，你的快乐也是痛苦；你若有智慧，你的痛苦是快乐。就讲咱各位呢，即卖坐伫食，有诶热干呢，热干呢，热干呢，但心内底真快乐安尼啦。啊，为了听佛法，小等下即拢甲拆拆掉，拢袂使吹电风，安尼再来听佛法。哦，荒漠甘泉就好安尼。啊，因为有法通好听，哦，更加热嘛无要紧。啊，无佛法通好听。我到离苦的路，你即马叫我带咧啊，拎起苦嘛不好，迄是暂时的快乐啊。到一天拎起啦，无去生命无去，那痛苦就来了。所以咱甘愿痛苦嘛不爱快乐啊。所以佛教是以苦做老师，释迦牟尼佛以苦做真理。释迦牟尼佛爱跟咱怎样讲，什么是痛苦，你要去了解，念一下。心怒本系苦，求不得苦，爱别离苦，怨憎会苦，五蕴炽盛苦，啊，这些间充满了痛苦。佛教叫八苦，有这些辛苦，包括福德，拢无到片面这辛苦的生老病死苦。啊，各位一定来去思维这个道理。啊，活着的本身嘛是一个暂时的现象。所以有些人弄个那黑的气泡赶快，我今麦就水嘣就破起来，啊，水那不高，你逃久了伊就破起来。所以所有的存在都变化无常，生老病死，一波一波，今日死亡的概算，嘛不是死就煞，那死就煞，咱就欢喜，听完就煞，死过另外一个生过来啊，那这个生就按照咱在世所做的善恶业，过去生啊。啊，投胎在什么所在？那是地啊，那是投胎做人，那是升天。念一下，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，善恶业报，六道轮回。那这个道理，咱来了解。所以，你来了解这个道理，看人咧做歹代志，你别生气。啊，你看呢？可怜呐、啊，可怜、啊，起码做较歹，将来更加歹，是不是？啊，看人做好嘢，你嘛别太欢喜，伊这钱哦。贪污来，跋筊来，啊，作业来，赚侪钱的人一定是作业来，啊，伊遐尼侪钱，将来更加苦。所以各位呢，有钱你摕去做善事，还是快乐；有钱摕去开，台湾话叫做挥泪，哎呀，等到卖有钱看有影，啊，你讲这查某囡仔生了真水，是快乐啊，痛苦，可怜，可怜。啊，查甫看到这查甫囡仔水，讲要讲别项代志啷个做？啊，迄是一种欲望，为这查甫人身躯满足伊欲望而已啊。啊，查甫要执着感情，查甫要执着欲望，这是真相啊！你讲出来是真相。师父，你这样讲不对，我爱他，你们好啊。你这个爱你自己都搞不清楚，爱是什么？爱不是做爱，爱不是占有，爱不是男生跟女生而已。你为什么不是爱蟋蟀呢？爱狗呢？那真正的爱，佛陀跟我们讲，真爱是什么？念下来，平等大慈悲啊，这无分别，大慈大悲，观世音菩萨的爱，这叫做爱，救苦救难。那如果你不了解真理的爱，你认为世间的爱才是真理，你可能会为世间的爱去跳河自杀。或去杀人啊！但是如果你了解真理的爱，就像我们今天来这边，大家放生啊、烟供啊、回向众生啊，
无论如何，就像三位格西里逃恰呀呀，两个被戏，但他觉得很有意义。他这样就可以帮助这些往生者超度，感恩各位施主对色拉切的护持啊！因为色拉切3780位，没有大家的护持，他们连饭都没得吃，生病没人照顾，更不用说研究佛法了。所以啊，他们很高兴，虽然天气很热，念的喉咙都沙哑。藏传跟我们不一样啊，咱的念经啊，这个念，那个不爱念，无紧啊，你了。藏传。五个拢爱念，五千个拢出声，你无出声，你犯戒啊！这是你应该要做的啊！那样啊，大家合起来，才有这个力量去帮助这些啊痛苦轮回的，因为因是保持伫菩提心、慈悲心、无贪嗔痴的心态、个行为，跟他点钉同款，你袂使哦。这个钉若无空、无氧气，里面就会花去。哎呦，这个钉一直更，然后去照应的黑暗，然后所以脱离地狱都归道啊。所以必须保持伫菩提心的心态，身口意很认真，打手印、敲法器、念诵、观想，滴滴念啊，别再停。啊，这是他们的修行，所以这个是很好的方法。啊，就跟他勾一点念念地藏经、念心经、般若波罗，你要很认真。啊，你若不爱念，那对你帮助就不大。啊，因为透过大家1000个人一起念心经、念普门品，好以这个力量来帮助众生。就像我做法师的，基本上就说法，说法就是那个勾一超度，和勾一无正确的观念消毒。啊，所以佛经讲，你跟这些听佛法，你都未对得什么道。啊，因为这个法的加持力，你看到听佛法，你后摆面上会生了好看。因为你在听佛法迄阵的面一定无分别，干那想要听真理，所以你的相都会好看。啊，因为迄阵底无分别心，那是你在听佛法个法气充满，哦，相由心生，你就现出慈悲相、观音相、地藏相。所以刚刚讲一句啦，和咱的六根拢去面对了。完满的形象，看佛像，看佛经，做善事，这叫做空性。空性不是讲什么拢无，空性是无烦恼、无分别心、无歹心，干那好心安尼样。啊，空性就是讲一杯水的垃圾的拢抽掉啊，变通清气的水，那叫做空性。啊，通清气的水唔通我都啉。啊，不是讲拢无水啊，是无垃圾的，干那纯甘露通好的，叫做空性。那表现出来叫做菩提心、大悲心啊，所以空性是本质啊，表现出来就是平等、大悲、幸福的菩提心，所以叫做推进空性、开悟佛性。那我们就咱给人修行，刚刚讲一句就是讲，希望各位咱的辛苦的行为、嘴的讲话，跟咱的心态，拢保持伫个圆满的、清净的，而且是发挥功能的，就跟咱电风发挥功能啊。还有烟比较凉、啊、那但是电风扇给你禁起来，你就起屁面了、啊、哦，冻不掉，哦，热、哎、各位你来去印度参加法会，无安尼啦，无遐好啦，你做你拍我，我跟你讲，各位椅坐，你食个歹，我今摆去啊，苦修哇，坐12天，哇，我真正两只脚要断去。佫叫我坐咧台顶，佫头一个佫袂使顶人天呐、啊！啊，人是民主乎你呢，海涛法师哦，你坐通头前，头一个就尊重你呢，迄是苦行啊！我今次嘛毋捌坐完过，我坐到第几工我都冻袂掉，就走去楼骹，我要咧看电视台，要甲母好势呢，找借口。啊，迄坐12天，对透早6点，坐到暗时6点，你去坐看卖。但是他们。对他们来讲，因对囡仔都坐个老，对来讲都坐安尼。但是伊某一个缺点嘛，个两个啊，个只老卡的派去啊，所以老哥子拢无都行路，啊无都肾脏派去，因为伊呢一去6点钟拢无要去变数的安尼啊。但是对伊来讲，迄拢无紧啦，反正佛法还要紧安尼啦。啊，辛苦是假的，因为对藏传佛教跟咱无同款，藏传佛教因是坐咧遐修行同要紧，坐咧遐死同要紧，因连死嘛爱坐，绝对袂使倒。啊，那汉传佛教无同款，除了坐，咱大部分的时间要来布施，要来照顾老人啊，
要来住义工，所以咱念佛要用行的来绕佛嘛，啊，因为汉传佛教更加要紧的是变了帮助众生，马上去帮助。啊，藏传佛教的情况是讲，我先修行，敢那地藏经内底两个国王，一个国王看到老百姓规工咧作业，我一定要赶紧成佛。啊，另外一个国王讲，啊，老百姓今麦咧大家拢作业，我要等所有老百姓拢成佛啦，我才要成佛。安尼，两个拢去出家。啊，当然啦，希望自己快速成佛的，可以叫做密乘；那希望自己最后成佛的，叫做显教。但是最后成佛不是不成佛，是早就成佛，但是在做凡夫的工作。好，所以大宝法王他一定要表现他是佛的样子，你因为要坐在最高的法座，然后呢要像佛的样子，不苟言笑，因为他代表佛啊，也代表一个传承啊。然后汉传佛教呢，我们不是呢，我们一下要做乞丐，一下要做皇帝，一下要做男人，一下要做女人，你要配合他们啊，所以叫做普门示现观世音菩萨，哎，做皇帝你就做皇帝，做乞丐你就乞丐，你不能有固定的形式。想说呢，因为站在汉传佛教上，真实帮助六道众生要去做，那站在藏传佛教，观想利益众生，用这样想就好了。当然我认为这个都是成佛必要的阶段，啊，如果说你过去啊显教的基础一直说布施乞丐临终这种修改之后啊，最后你去修密宗，那有道理。但是如果你这个规定还没去累积这个主牛，还没去接触众生，你马上要跳到天天打坐修行，那对你呢要体悟也不容易，因为你没这个过程啊，跟他讲的，娶个某生个囝，佮无娶个某无生个囝，修两个人修行结果不一样，绝对不一样啊！如果除非你有前辈子的记忆，不然你没办法体悟那种做妈妈的痛苦啊，对不对？听囝的艰苦啊，这一般人无法度去听哦。那所谓汉传佛教呢，伊同重视这，你要去接触众生，你要去知伊的苦甲乐。你要将伊听听入命，伊是你，你是我，这点真要命。所以有些人虽然修密宗没有错，你没有修密宗不能成佛，但是你没有显密双修不能成佛。你要修密宗，没有显教的基础不能成佛。啊，那你有显教的基础，也不是说我现在修密宗的脱离显教，那是同时进行的。但是无论如何，各位天王的供，你说哦，那我不要修密宗，我修显教，那你也不可能成佛啊。意思是说，你要修密宗，不能没有显教的利益众生的资粮跟接触众生。但是你在利益众生、接触众生，如果你没有一个空性菩提心，你就很容易起烦恼。那再给湛严法师说，哎，你刚做噶拢起屁面，修福报无智慧，佮光兼冤家。为什么喜欢做好事？喜欢做好事啊！你的代志啊，可以用把人做去，回我差，你个差咩创啥？人差比你较水，和人差者就讲未使，未使，因为我的，好，你就马上会翻脸的啊！所以各位，这个意味着你有一个我，有一个我执，这滚昂呢？各位要看看网络啊，大老婆打小三，冰冰冰冰啊！所以他认为，嘿，阮翁呢？你给他唱，要怕恁翁人，怕查某，你怕唔对啊吧？啊，但是他有这个占有欲，然后呢，心里不高兴，唔是要怕翁，特别怕迄个。事实上是你的错，你怎么可以去打人呢？有一个比喻，各位，即马一个棍啊，给你攻落去，你是要攻棍啊，还是攻人？你想好啊？重点的去攻人，不是这个棍啊，这个棍啊，那是那个你的心态去攻人。你要去怕，不是去怕这个棍啊，怕你的心，是你的心生气，那是你爱怕，你咪去怕别人。但无耻的人会去怕别人。所以智慧这种物件，你都要去思维啊，是因为我有一个万分心，所以这样呢，敌人才是我的万分心。所以再去讲咧，贪嗔痴、生命三毒，咱的内心的烦恼，这些是咱生命的敌人。你若无欲望，你哪会轮回呢？当咱咧艰苦、咧破病、要死啊、落地，甲为倒来，因为有欲望，有欲望，所以你才去杀生、食肉，
你才去骗人吃荤饮酒，所以你才落地狱。好，咱落地狱的不是上帝，不是佛。简单讲一句，敢甲判罪的人是法官甲你判罪，还是家己判罪？家己啊，法官是根据你的行为，轻甲重甲你判罪。法官无资格甲你判罪，是不是？法官是按照法律，不是按照家己。这个较水，判一年了；这个较歹，五年。啊，这两包和大包 ，OK。啊，那安尼法官来来去关，是不是？啊，法官、律师、法师，各位咱叫做佛教徒，咱是按照佛的教法来过咱的性命，你们就对。来引导咱的性命，安尼咱的性命就袂跋倒，袂轮回。所以，生命的痛苦，什么人给咱的？安尼逼着，来逼着。所以，别人做唔对，你讲，迄我还唔对。啊，别人偷得你的钱，迄是我钱收无好，才给你摕去。别人甲你强奸，啊，我生了收肉干，今日三千收酒，想叫我做查某。啊，你袂使去怪别人，这叫做见孝心。修行的人，基本就是反省家己，唔是去检讨别人。修行的人对众生是普度众生，唔是去骂伊。释迦牟尼佛袂去骂一个杀人放火、杀心，释迦牟尼佛干那对慈悲。啊，希望你卖落地噶啦，你有啥物善根啊？啊，我带你，你有忏悔心，我都带你来求世界忏悔啊，卖落地噶啦。啊，佛绝对无万佛对方，所以咱要讲的意思是讲，咱的心态决定咱的命运跟轮回。啊，这个心态所做的叫做业身口意。所以各位，你今日开始要修行，修就是改变咱的思想，行就改变咱的行为。所以思想卖个自私啊，行为卖个伤害对方啊，思想爱无我，无我。啊，自私无我，你就艰苦，你就会作孽。所以，咱的思想啊，保持慈悲心嘛、啊、善心嘛、啊、无我的空性啊，啊，咱的行为来奉行啊，来布施啊，啊，修梵音啊，什么叫做梵音？就是一个月六天，昨天八关斋戒，没有男女的欲望啊。啊，总共今日各位也是梵行啊，今日有吃到肉无？无啊。这嘛是清净，赶快咱要吃物件，但是咱卖去伤害了众生啊！啊，所以咱袂使为着咱自私的欲望，这三寸的喙齿，将咱的快乐建立在其他任何一个生命的艰苦顶头。那是再故讲着，抬一只鸡也嘛爱落地啊！那为着咱要吃鸡吧，这个世间哈尼侪人咧饲鸡、抬鸡，咱害伊落地啊！啊！咱还落地个，佮还迄只鬼啊，安尼拍死，艰苦死，为了咱的欲望，你要去思维。哦，所有人，我心肝好就好，我你嘴下歹，你心肝偌好。啊，佛陀说的，会吃肉的人没有慈悲心，会吃肉的人连慈悲的种子都没有。会吃肉的人是罗刹的儿女，罗刹种鬼也惊。啊，那今天佛陀跟我们讲，我们很震撼，那安尼讲。那刚刚没人敢看，那佛陀是慈悲啊，一步一步跟我们讲什么是对，什么是错。因为你呢，在讲你多加一堆吧，是你的老母的吧，你也去弄饼啊，搞破你的祖上。跟那玄天上帝、台两家地公、台湾观世音菩萨，他视现在梦境去看，原来台死的是伊亲生的爸母啊，爸母台地，即马佫做地方台，佫亲生家台哦，玄天上帝走去河边破腹自杀，是不是？龟蛇变成他的、啊、地方的魔，成道以后又来降龟蛇二将。所以我等来看到咧，台地公那个拜玄天上帝公，啊，你拜文拜上帝也讲你个台地公，嗯，台台好一多啊，啊，玄天上帝转了多济啊，我你安尼讲是欺负神呢，啊，神咧做予咱看，伊也唔对，伊安艰苦，咱就唔安尼做。我们讲讲就大声，我叫没事的啊。但是有神经呢，买来个讲一下。既然咱就知道这个道理，人会变低，低会变人，而且佫做爸母，互你抬。佛嘛呢讲，你食得到的肉，拢是你的爸母兄弟姊妹灌输，100%佛讲我不狂语，绝对无欺骗众生。
威胁咱，这是真相。所以了解这道理，不是干那动物、地界、轨道、家抓、高下，拢是咱的父母亲属。后来叫咱有这个观念，这个观念咱即马无啊。明明阮老母才是这个，迄个不是阮老母啊，迄是你无智慧，你无神通，你若无神通。你同就相信佛所讲的，因为咱是皈依三宝，你才相信佛所讲的百分之百。假如讲佛讲有极乐世界，你讲无看到无尊神，啊，你都唔是佛教徒，你都无咧相信佛啦。啊，你各位去了解遐尼济宗教，乃至看遐尼济，哎，佛万万降五家，大主大悲无分别，世间宗教遐尼济，唯有佛教的特别，无魔。对一切平等，不是讲你也对教导好啊？啊，众生皆有佛性，佛要跟人讲，众生的话都成佛，不是讲一做佛，其他人拢做凡夫，不是佛讲，大家拢会使做佛。啊，对佛来讲，每一个众生拢是未来佛。啊，所以凡夫呢，觉醒就变佛，觉醒就是了解道理。所以各位，我拄仔咧讲的这种话啊，你咪讲我恁囝听。但是你要讲我恁囝听，你来先思维，别安怎讲伊才听得落。那是伫个虾米时阵啊？你就该做一顿好食好食。那是拄啊，伊拄啊需要啥，你送互伊，爱就较欢喜。较欢喜阵啊，你甲讲啊。因为所以做者菩萨，你要去度众生，你嘛爱布施、爱己、利行动事，你送物件互伊，你讲好听话互伊听啊。你来个做好看好看，你个该通。啊，感受伊的痛苦，该到顶啦。那然后，啊，你家己嘛有累积真侪资粮，有福德的资粮，智慧资粮。简单讲就讲，你今日要去度一个人，你同我七天啊，七天一直做功德会，七天替伊忏悔，七天做功德会，然后七天的功德甲替伊忏悔，缘结好啊，第八天去看到伊啊，就可能小可甲超度者。你毋是？欸见面都要甲讲，迄个无多啊，所以释迦牟尼佛有一世，嘴皮去用神圣八万四千年，存七天，达刚从神红八，伊要去度弥勒菩萨。弥勒菩萨迄阵做一个大贵王子，达刚咧飞雷啊，敢若风中的七层啊。但是佛陀迄阵做菩萨，财首菩萨才讲，哇，这个人买发菩提心，伊虽然伊福报真大，伊是无听到佛法。啊、所以现在在飞雷，我有机会来跟他说、啊、为了要跟他说呢，他就要牺牲自己了，所以让对方打那么久，打那么久，最后这个菩萨才问他说、欸啊、我跟你打那么久，每天跟你无聊、啊、你都不爱走呢，你是要跟他说什么？他老实跟他说，你跟他打那么久，刚才你现在跟他问，你还剩七天就要死了，已经过那么久了，八万年了，那时候人的寿命八万年，你真七天就要死啊！你家己嘛知影讲寿命到啊，啊！你要听我讲，你过去有修，那人应该喏啊！迄阵弥勒菩萨听着，哇，我唔对了，跪落来给伊拜啊！啊拜！迄阵呢，释迦牟尼佛做老师发菩提心，安尼，所以迄些无对了对啊。来各位，我都讲，我就是安尼去度弥勒菩萨的，啊不呢，弥勒菩萨我都做我学生啊。佛陀若无安尼牺牲，弥勒菩萨无法度接伊后壁成佛啦。所以你要去寻你囝歹生，我甲你讲啊，你要去找一个你的学生来接你的任务，接你的公司，接你的家庭，你无宿舍，累好累真好，该结缘牺牲生命伫伊身躯无法度，绝对无法度，毋是讲啊，你怨叹怨叹怨叹，咱家己无敢来结缘啦。所以像咱今日说。救的命，八千万劫以后，伊会做你的助缘，啊，伊会做你的助缘。同就佛经有讲到，到一天就算咱死去啊，即代动物来死去，伊咧做神的啦，咱是做世间，伊拢来甲你保护，来甲你感谢。啊，绝对无爱互你堕落三恶道，无爱互你有障碍，因为你救过伊的命，当你的命危险死亡，伊嘛要来帮助你，这是事实。所以。生命是一直轮回，但这个轮回的过程会好甲歹，是决定伫咱家己。但是菩萨的轮回无同款，菩萨是超工要去艰苦的所在轮回，因为要去甲众生，念来念一下，结善缘，乐无边啊，要去甲见呐，艰苦嘛要来甲见，因为众生拢是老母，透过这个缘，要甲讲道理。你看，从今日啦，
因煮还因好食，都会食了欢喜啊！我们做法师的，还够一。